还没整理完啊！吓死我了！就按照你这个整理的速度，估计等你整理完，这几家公司都可以上市了。切！我不是让你先回去了吗？我这不是担心有人完成不了工作拖后腿，我回去只能独守空闺吗？没有人。喂喂喂喂喂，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没有人。 好吧，那你再等我一会儿，我马上好了。先回家吧，回家我辅导你，保证你事半功倍。不行，这个得我自己做，多难得的实战经验啊！你起来，反而我工作了。我不起。起来。不、嗯。 好啦，输给你了，我们回家吧。乔总，你怎么回来了？ 我去会议室拿资料，就你自己吗？哎，对啊，我做点拉伸运动，胳膊都僵硬、哎。那你的嘴是怎么了？口红都花了。啊，那个，啊，我刚吃了一家外卖，特别辣，太辣了。我说怎么一进公司一股味儿，以后在公司别吃味道这么重的东西了。我知道了，乔总，走之前。 记得补补妆，别影响公司形象。好的，乔总慢走。出来吧，走了。可以啊，将军，我元帅做事光明磊落，居然被你按到桌子下面。 你要踢我是吗？哎，对不起嘛，你就当是为了我好不好？你是在撩我？ 我不想伤害你，但是真的很抱歉，我已经有喜欢的人。 开什么灯呀、啊？现在气氛不是刚好了？嗯？什么气氛？你说什么气氛、嗯？晚上好呀！哼！请的开心吗？两位？ 你是怎么在这儿啊？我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我我我我我我你？我我我们我们你们那个。 今天是身体有点不舒服，所以我想扶他到沙发上坐一下。哎，这肚子不舒服。哼，肚子不舒服，你用嘴给他治是吧？啊，其实吧，我是是这个。闭嘴！我让你说话了吗？啊，我去做饭，做饭。 丽丽，怎么了嘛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嗯，演，接着给我演啊！到底怎么了嘛？你是不是想拿影后？你，我们俩小人都跟我坦白了。哎，雪莉，来来来，吃早餐。 这个是你为我们俩准备的，是啊，这是我精心准备的庆功宴吧？庆功宴？什么庆功宴、啊？啊，你不知道啊？啊，我们西部世界第一对百分百匹配的用户已经终成眷属了。真的？嗯。哎，等等，你刚刚是说元帅跟君君？ 在一起了？怎么？激动说不出话了？说吧，什么时候开始喜欢这大毛头的？看谁叫大摩头了？当事人还在这儿呢，你你就不能注意一下自己的措辞吗？我让你开口了吗？ 拜。我们其实也是最近才互通心意的。互通心意？你早就喜欢上他了？不行，我这个娘家人不同意。 大叔，你看看你长得又好，事业又好，学历又好，家境又好，还是一个妥妥的霸道总裁，哎，我这么好的一手厨艺，啊，圈圈，太好吃了。嗯，我怎么记得刚才有人说我是什么大魔头？嗯，是吗？谁这么没眼光啊？真的是，呸！我们袁大叔怎么可能是大魔头呢？明们是大帅哥嘛 来来来，喝碗汤，喝碗汤，特别鲜。嗯、啊，谢谢。转一<转>哦，对哦、啊，你还是我们家小川的表哥，果然是有妻弟必有妻哥，这太完美的配置了。哎呀，不过要不是君君今天说你这人性格有点奇怪，说你又难搞，然后。哎<呀>嗯 我绝对一定早就占你们俩 CP 了。<laughs> 奇怪，难搞，难听。吃饭，吃饭。嗯、哎呀，不不过话说回来，你也是，你们俩在一起就在一起嘛，干嘛连我都瞒呢？是不是？哎呀，我证下不为例嘛。哎呀，一家人说这些，快吃饭，吃饭，吃饭，吃饭啊！嗯，多吃点啊，好吃你就多吃点。嗯嗯。嗯 这汤实在是太好喝了，下回我一定要拉我们家小山来多蹭两口饭。随便来，想吃什么告诉我，我给你做。啊，放心吧，家就是我家，我不对你们客气的。好，我吃饱了，我就不给你们二人当电灯泡了，你们要好好享受二人世界哦。不是，你这是饱了？你走了、啊？嗯。啊，谢谢啦，走了，常来哦。好嘞，你把嘴擦擦,擦。啊,啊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 走啊，拜拜！拜拜，注意安全。好。吃饱了。嗯，差不多。那接下来就轮到我了。我说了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嗯。好。 真的要百分之百才能在一起吗？我就不信我扔不进去，这世界就没有我徐丽进不了的球。 就知道，我这么优秀，怎么可能配不上李小川呢？不过就是一些软件数值嘛。我一定可以通过我的努力，让我这个百分之一的女孩，能够达到百分之百。 总，让你去趟他办公室。范总，你先看看这个。乔总对公司是不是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吗？袁总，你就这么管理下属的吗？ 远洋集团这份融资方案一直交给乔总你来把控的，怎么会现在出现如此儿戏的局面？我们做投行的，就是和数字打交道，失之毫厘，差之千里。为什么乔总没有审核案子，就把方案交给客户了呢？现在客户已经按照这个方案展开工作了，而且出现了严重的纰漏。你们告诉我，这份损失该如何承担？ 这件事情，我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我待会儿就会和乔总一起去客户那边赔罪，并且给到他们一份新的融资方案。新的方案，你说的倒轻松。第一，融资方案的时间已经公布了；第二，融资计划对家已经知道了，不可能再用这个方案了；第三，出新方案至少得一个星期。那你告诉我。 我怎么跟客户交代？对不起，范总，这件事确实是因为我个人失职所造成的问题，跟袁总无关。我愿意引咎辞职，公司和客户的损失，我也愿意一个人承担。你怎么承担呢？别说了，乔娜。范总，我作为乔总的上司，这也算是我管理上的失误。我向您保证。 会在二十四小时之内给到他们一份新的融资方案，请您放心。如果这件事情再出现任何错误的话，我和乔总一起离开 MH。二十四小时啊，二十四小时。行啊，你是给我立军令状是吧？行，明天。 我等你们新方案，要是客户不满意，你们两个就把办公室给我清出来。哎，你们听说了吗？乔总这次啊摊上大事儿怎么了？他前两天不知道怎么了，把远洋集团融资方案里的数据填错了，还直接发给了客户，结果啊给客户那边造成了损失，现在被问责了。我跟你们讲啊，远洋公司可是咱们公司一直看中的大客户。 这么严重的纰漏，他在公司还待得下去？我怕投行都难混了。对呀、啊，本来高层那边都下命令了，他这次被辞退肯定是板上钉钉的事情。结果呢，袁总出面、啊、把他给保了下来，还答应远洋集团二十四小时之内给到一个全新的融资方案。不，没听错了，二十四小时，新方案。是啊。那我们袁总又得开天挂了。而且呢，如果这次天挂开不好的话。 咱们袁总啊，就要陪着乔总一块走人了。爱德华·科克爵士曾经说过：“事前谨慎总比事后弥补要强。”这是他们为自己所犯的错误该负的责任。哎，爱德华还说袁总，爱德华真。你还好吗？ 小川仔，走。小川、啊，这个是给我准备的吗？嗯，早上路过蛋糕店，给你的。谢谢小川。这个蛋糕看起来就很好吃哎。这蛋糕店可好了，买一送一，超级划算。 难过，我觉得这个蛋糕没那么好吃。小川，杜老师，老师来了。你刚才说的资金问题什么情况？啊、哦，杜老师，我们这边请。好。杜老师，嗯，我们现在资金有一点问题，该怎么办啊？资金出了问题了。 坐、啊，老喝水。坐下嗯，大概了解了。所以是资金上面出了问题吗？哦，不是，资金耗费率呢，是指一家创业公司在盈利前消耗创业资金的比例。每家创业公司呢，都会有这样的数值。小川啊，只是在资金数字归类上出现了偏差，我来给他解释一下。 没问题就好，没问题就好。啊，对了，朱老师，你今晚有空吗？要不我们一起吃饭吧。好、啊。旺财，你等我呢。嗯？你怎么这么乖呀、啊？ 旺财，你爸他今天可忙了，所以咱们要理解他，不能打扰他，乖乖的在家等他回来，是不是？嗯。没准咱们打扫完卫生他就回来了，对不对？嗯。坐好啊。 爸这么优秀，咱也不能拖他后腿，是不是？